你不喜欢吗？你想让我睡沙发，你直接说好不好？你这样多过分啊！特别是你这个头，你说你这个头够不够？你可不够睡是吧？还得占我一半啊！老公，你快看，喜不喜欢？喜欢，妈呀！你的背这么大，我的背这么小，这鬼话不合理呀、啊！怎么不合理？我的、你的都有啊！我这大体格子，我睡这么小，多急呀、啊！你是不是忘了平时睡哪儿了？哦，对。平时睡沙发，老公，你说我买的床单被罩好看不？好看是吧？对，太好看了。啊，你的那么多，我的这么点，我的枕头还得分你一半。再说我这么胖，我这么体格，我这一躺，这么的，多难受啊！啊，你是不是忘你睡哪儿了？我这有个，我睡沙发呀，我。我睡沙发，你让我抬过去把这床头顶都是你的被子，都是你的，贴我的被干啥呀？闹不闹腾啊！妈妈，你看看你儿媳妇埋的这个被，这被不挺好看的吗？就是，好看吗？也好看。这黑色的是我的枕头，我的被；这粉色的是他的枕头，他的被。您看看这合理吗？儿媳妇，这可就是你的不对了啊！你怎么能嫁给我儿子呢？他可是你亲老公啊，你不应该让他提啥房睡吗？哎呦我的妈！